有人说此处的欧阳子是后人添加的，为了表示尊重。其实古人的文章从手稿变成印刷品，确实会出现很多译文啊、脱漏啊，很多经典的名篇都会有不同的版本。这篇《秋声赋》是记载在欧阳文忠公集的卷15，在本句的下面确实是有注明的，说墨迹本没有开头的欧阳子方4个字，就是此处原本就是一个鱼字，鱼夜读书，但是流行的版本是我们今天看到的欧阳子方夜读书。虽然有可能是后人表示尊敬改的啊，但并不是说本人就不能使用子字。欧阳修经常称自己为欧阳子，我们翻翻他的文集就可以知道。比如说他在杂说里面说的夏6月暑雨既止，欧阳子坐于树间。另外苏东坡也经常称自己为苏子，这是一个惯例啊。